给小满今天整点豪华套餐，三种狗粮，对眼睛好的，还有维生素、钙片、关节维护，然后再给小满开个罐头，哈哈，有好多肉啊，偶尔吃罐头就行了，要不然容易挑食。你可以慢慢搅拌一下，弄小弄碎一点，好多啊，大家看到没有？今天基本上是很少见的吃的比较多的小满，很多今天确实整了很多，然后晚上回去之后我要得晚上吃完之后还得小满多走几圈消化一下，要不然端给那个小狗狗吃，给那个小狗狗已经感觉到了，没来吃，来。其实我算为小满吃罐头吃的少了，因为我就担心他挑食，不小满跟其他狗狗比的话，我觉得他还是算比较，就可能我养的比较糙吧，一直都多念两句话，爸爸说两句话哈，一直都挺多运动，然后他不怎么挑食，真的不怎么挑食，所以 OK 直接开搞吧，小满吃吧，这么大一盘，然后进入小满的吃东西时间，我给大家离近一点，白白的，来吃吧吃吧吃吧，快快！估计小麦等会儿打嗝。吃的差不多了，还有一点，真棒！今天吃完，我一下满足了肚子。我的天，这个撑了，你看，这地方撑了。哎呀，晚上再想办法多走两圈吧，活动一下。小贵贵，小贵贵，这么嫩，你坐一下，爸爸看你肚子撑得多像。你坐一下，坐，咱们坐一个。哎呦，开始打嗝了。哎，看不出来呀，感觉哈，没变胖。嘿嘿，小乖乖，吃饱了哈，休息一会儿吧，乖乖。等会儿带你出去多走两圈哈，好吧？等会儿带你出去玩儿，等会儿，好吧？打嗝了。我要是没挥这个手，应该声音就出来了。懂得起不？不说话，你懂得起不？来，哎，乖狗狗，比心嘛，还知道了。喜欢小满的朋友，别忘了订阅、收藏，还有点赞哦。